原来浩瀚无垠的宇宙竟也是有限速的。首次进行超光速飞行的人类，就因超速 1.25 倍而遭到了高等文明的拦截，象征着人类科技巅峰的曲率飞船直接被扣押，宇航员更是被瞬间量化。 那是在不久后的未来，人类耗资亿万打造出了一台名为远射号的超光速飞船，船上搭载着一台曲率引擎，极限速度甚至能够达到光速的 1.25 倍。在全人类满怀希冀的注视下，宇航员吉姆即将驾驶它前往火星，这让他的内心既紧张又亢奋。毕竟一旦试飞成功，他就会成为地球上最快的男人，而人类也将就此跨入星级文明的行列。 在一切准备就绪后，飞船先是解除了与空间站的挂靠，接着便缓缓来到了初始跃迁点，确认完飞船的各项参数一切正常，控制中心随即就向吉姆下达了发射指令。只是一瞬间，飞船就